即刻进入这段空耳堪称经典。过得好怪哦，就是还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，他就已经结束了。你记得好像昨天一样，我参加你的婚礼。对，你也来。啊，我会结婚啊，就像昨天一样。对，是的。我儿子刚好今天生日，就把这首歌献给他。哦，祝小宝贝生日快乐！宝贝生日快乐 ！Happy birthday to you！ 儿子，儿子是哦，天天举办节日。